今天给大家看一个我做的新玩意儿，有没有人猜出了它是现实中的哪一种属具？评论区打出来，点个关注，听我继续介绍。这个刀盘是专门对付那些挖不动的硬土，相当于高效率板松土器。没有找到硬土的场地，那就拿沙土磨洋工吧。这里用的是370高速马达和340:1的减速比齿轮箱，也就是说，电机转340圈，刀盘转一圈，它的扭力很大。有30斤的扭力，虽然我没有找到硬土，但是对付硬土绰绰有余，还可以用来开沟挖槽，它就是个开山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点个赞，点个关注吧。